忍无可忍的孩子终于决定控诉自己的妈妈。妈妈，你把我养了这么大还打我，什么关系？什么时候原谅我？要很久很久，到明天我才原谅你。明天。小孩子的一天呢，过得很快，但是一年却过得很慢。大人的一天过得很慢，但是一年却过得很快。小孩子要原谅一个人呢，只需要一天；大人要做到真正原谅一个人，却很难。越长大，我们越明白，很多事情啊，再也回不去了。我们再也不能像小的时候那样无忧无虑的生活，我们再也无法像小时候那样随心所欲的表达，我们的体重也再也回不去了。